在我心，人家一票票把你投出来的，人民的反应你要感受到，这是对的，可是不能摇摆啊，你不能摇摆，今天不举，明天道歉，这完了，本来你是哈做了你该要，这正不正确我不知道，至少是你自己做出来的决定，可是你一后悔，我告诉你，各方都要打你，对，原来看好你的，说哎有 gas， 至少做了决定，最后你道歉，怎么就经常被人家压出来道歉呢、啊？压着头鞠躬。鞠躬，那跟人偶有什么两样？所以我觉得他这是真可怜啊！我觉得可怜，因为你说哈，连民众党都在骂他、民众党骂罗廷伟骂得比国民党还凶、为什么？真的，民众党说罗廷伟如果不是当时阿北帮你录一个影片，你会当选吗？现在是国民党有一个弃权，是民众党的直播在骂这个人，叫大家声讨他。对，这两个党有点像有一个中央党部两个支党部的感觉。然后更奇怪的是，你做了决定之后，你又回头了，对不起，两边一起打你，这不是欠打吗？对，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可怜，我真的觉得可能被国民党害得很惨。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其实哈，你说这个预算，现在中央的预算下还没有下来之前，其实我们地方都知道，我们现在地方也在编预算了，马上十一月开始要审预算，里面有一部分是中央要挹注你的，对，那这个预算我们地方的议员是不能审的，那中央给你多少就多少嘛，你在吵什么？对啊，现在这块没了，对，这块变成未知数，未知数。那现在地方的预算也在等中央这一块，确不确定？那我知道的消息，一样就当他会给先编。先编，那等到我们议会再做审查，就会问这一块拿不拿得到？拿不到白编呢、欸。这七八两个月，所有立委都在做图卡嘛，对，都在说，我第一会期争取多少多少多少嘛。那这些争取到了以后，桃园市政府当然就会把这些立委争取的编进去了嘛。是，那编进去当然就是有些事情是明年一月一号就要开始，搞到顶户啊，公开这边军工价会3%，还是一月一号就要入账，一月初就要入账嘞、是。你现在没有进去，对各县市的财主单位来说啊，他就可能跟大家讲说，那这3%先不给哦，因为不确定啊，因为不确定啊，因为搞不好立委把它砍成2%这有可能哦，然后就变成二月一号的时候，如果二月一号预算又通过了，那我再补你一月的哦。那有一些案子，刚嘉欣讲这些，有一些工程案哦，有补助的，对不对？对。那对，就比如什么交通局啊，什么公务局来说，那他们怎么办？他们有时候就先发包，是不绝标。加一个弹书了，就是影响很大。等预算到了之后再绝标，然后没有绝标，这钢顶不敢当啊。这哈也是搞了一团乱。这个刘什么讲一下，因为我从议员到立委了，国民党那一天跟民众合作去挡这个总预算哈，也是一时兴起，就这样子就啊，我觉得兴起我真的觉得有点开玩笑，就这样弄就放在那里了。现在放在那里，然后反正就可以下马威，然后大家心里好像就想着一件事，没关系啦，下礼拜就会送进去啊，没关系，下礼拜就会送进去，把人民福祉当儿戏哦。我觉得这个其实让我们看得很忧心了，搞一团乱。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包含了所谓的这个卫福部的相关的老人的照顾，它有一个新的政策，长照也受影响。对于教育部教育的政策，它有一些银色的更新，那个校舍教桌椅的更新，这些钱都是中央专案补助。它专案补助跟去年没有啊，所以你不能延续啊。那这些钱敢不敢进来？那我们议员看到就会问啊，这笔中央补助有没有？谁敢说？就蓝白完全不计后果的，反正就是要下马威就对了。这个压力会掉到蓝白的这些所谓的区域立委身上。他会很头痛嘛？是，所以我才讲哦，为什么现在黄国昌他不用负责？他又没有区域立委，对，他头痛什么？对，国民党比较头痛。对他不用面对第一线的这些议员跟里长嘛？是，他只要面对自己的党这些小草就好了。所以我才说今天这件事情要，我希望国民党好好的思考一下。你要爽你也爽过了，你要回归所谓的民生，你要回归所有的长照、教育、内政、卫生等等，你要回来。另外重要的是国防，国防不要开玩笑，不能说，你们今年志愿役的招募不好，我就把你预算退回。你招不好，预算要更多嘛？可是你不能立法委员跟议员一样，他不能增加预算，他不能增加预算，那你可以请国防部过来做报告，如何精进，这才是一个称职的民意代表，否则人民会伤心的。好，再来关心基隆市长谢国梁的罢免案投票在即哦，谢国梁又成为箭靶了哦。这两天，基隆发生好大雨嘛，就淹水了哈。然后谢国梁第一时间在哪里呢？他到底有没有住在基隆啊？这两天大家也都在猜啊，来一川兄。然后呢，隔天哦，因为这个谢国梁要去参加一个妇女会活动，看起来是国民党的。然后他竟然一开头竟然说，先跟各位报告一个好消息吗？他又剪头发了。
所以呢，谢国梁又出现这种很呛的状况了吗？礼拜天的这个时序，我跟各位还原一下。礼拜天呢，这个基隆又有一个市议员结婚啊、那我有去，那谢国梁也有去啊、那我们大概7:30离开，谢国梁大概8点离开，他就去了基隆的应变中心，没有错，他去也开了直播。那他几点离开了我不知道啊、好，那当天基隆的雨是下得非常的大。对。那大概7-8点的时候，那个时候基隆雨很大，可是还没有积水，还没有积水。那他去应变中心完之后，他就走了，走了也不知道去哪里嘛，好，那大因为大家知道他在内湖也有住的地方，所以大家讲说，你是不是又跑回台北市？那时候大家也知道说，原来你家人，你家人市长无带一家人，你带一来哦。对啊，这会不会很夸张啊？大家才发现，我们桃园那个张善政啊，他六日也会回新店了、啊。那他家是住在桃园啊？对，那他会，他就现在有官邸可以住了嘛？對對對那他有一次也高速公路要去新店出车祸嘛？哈、那谢国梁呢就出来反驳说，不是啊，我9点多有回家，我有那个监视器，我的车子有开进。基隆市他们有发言人说，他这个谢国梁有住基隆啊？对，不是好、那他说那而且。我早上9点多有出门呢、你当一个基隆市长，那天晚上是大概12点1点的时候啊，基隆市就是几个地方，什么西定市场几个地方大淹水嘛，对。那要么就是你这些局处长们没有通知市长说、啊淹水啊，立马出来看一下，你要做一些指示嘛，不？那他就公布了说，我有进出的时间，就隔天早上呢，他去跟朱立伦去参加基隆市有一个妇女的活动，对，那他去的时候，他就说啊，他早上啊，去请了1个小时的假，对，去剪了新的发型啊，为了跟各位见面啊，我去剪了一个新的发型，嘿嘿，请我告你导，嘿，请来在他10点哇，在1点左右，然后呢？他是这个前一天就那个凌晨1-2点的时候是淹大水，对，淹大水，他没有对这事情讲话，对。然后他去参加妇女晚的时候，他先讲什么？他说我等一下要去勘灾，对，因为西定市长那里有一点淹水，什么有一点淹水，那画面出来就叫有一点淹水，淹大水啦，市场来做大水，那生产工具拢叫淹淹去嘛，他讲做袂爽诶，我给落大雨。他把勘灾列在比较后面噻，先参加妇女会活动，对，然后说我等一下要去勘灾，你要你去的时候，你已经中道啊啦。对，人饮水是长半暝啊在饮水啦。然后你既然讲我先去剪个头发，结果人我看你夹头毛，可能嘛搁等于台北市夹。我是哪里一堆夹？然后你干嘛还要讲说你剪头发？上次你说跟各位报告一个好消息，我放弃眼镜了。对，啊不啦，记者叫你给人讲，我今天有事情要跟各位讲，我没有吸毒。就说你这个起就是拐啦。对，然后呢，你。人家在淹水，像今天像现在，基隆也在淹水，因为河个楼就多啊嘛。然后人家问谢国梁说：“今天你怎么样？”他说：“我重感冒啊，我们就好好做。”他又重感冒了，他重感冒了，所以啊，这個、谢国梁这些荒腔走板。那礼拜天晚上他到底是住内湖还是住基隆啊？这不知道，但是因为他车子有进去，隔天早上有出来，他有调监视器是吧？对，他就是调监视器，这奇怪，他。我们一般人也不能调啊，一般人调都警察调，因为除非你报案，对，报案说怎样怎样，然后去调监视器，起定王调监视器给大家看，说调就调。第二个，起定瓦车，刚才韩国瑜嘛，点点瓦车，对，韩国瑜不是，哎，在弄爱心机的连车盘，哎呀，都在换车嘛。谢国梁，你敢问你台车开进去了，你家己开另外一台走去佚佗，隔间还佫转来，还是安怎？是，你为什么一个市长会做到人家觉得说你好像没有每天都住在基隆？对，你好像有时候会住在台北。是，基隆市长怎么会住在台北？对，哦，这个就让大家觉得说你到底有眼界。然后今天的那个眼界的民调，你一个人倒数。对，基隆市又是。掉卡不为呢，最后一名，整体是到最后一名嘛？对。然后呢，各个指标技能三个五行最后一名。对。然后全国倒数第二的三行，全国倒数第三几行。你若无一个较强的物件，无你若排个头前还是安怎？对。这个阶段，这些指标有些是客观指标，有些是比较主观的指标。对。但是也显示谢国梁这两年，并没有做到跟以前林右昌的时代。那么讲林右昌寡强寡用了，至少说林右昌在这种调查里头，他不会掉车尾啊。那你谢国梁，你怎么会把市政弄成这个样子？对，的确，范老师怎么观察？因为谢国梁在这个罢免投票这个在即的时候，好像有出状况。明明淹大水，照理说基隆市民应该期待他，比如说淹水的时候，第一时间你就应该去勘灾，但是看起来好像没有把勘灾摆第一耶。
礼拜一的早上先去参加国民党的妇女会活动，接着他说啊，我等一下才要去看灾，还要跟市民报告说他这个他剪头发。看起来他好像都把看在摆在最后面，那到底他是住台北还是住基隆嘞？四个字，不务正业了啊！就是他自己的市长的事情、救灾的事情，应该是最重要的，而不是你有没有剪头发嘛？谁在乎这些东西呢？但是我还是要肯定一下谢国良啊，他这个在这个内湖的豪宅，叫做远雄米兰苑哦，哎，这个房子在这个地方啊，大家看一下哈、啊。它紧邻啊，它其实离这个高速公路啊，很近啊，就内湖那边。哎、欸，高速公路一下成功加油道下来就到了。哎，上高速公路大概应该三分钟就上高速公路，很快就啊。他为什么说他用心良苦嘛？因为我住的地方随时要来回基隆跟台北很近啊，不塞车。可是当基隆市长住台北，对啊，有点怪、欸。讲究生活品质嘛，你应该常住在基隆才对啊。附近也有什么大卖场啊，在内湖那边生活技能比较好嘛。然后他如果不塞车，大概15分钟就可以抵达基隆的边缘、啊，五堵啊，五堵就算基隆。谢国良是有说了，他说他这几年内湖没有房产了、啊。哎、欸，那我这个啊，这个房子现在登记在一家公司，那家公司的负责人就是谢国良。哦，这样哦，对对，我觉得他也算是很用心良苦，埋在一个最接近基隆的台北市边缘嘛、哦，因为那个成功路交流道上去，下一个交流道就是那就是汐止嘛，哦、新汐基隆、啊，对，汐止再来就是八堵嘛，哦、然后所以他可以说，哎，我已经人到基隆了、啊、我在这个五堵啊，已经到基隆了，对不对？对，啊、他可以讲说，哎，那我住安乐区啊，到市政府比我从内湖去啊，可能还远啊，对不对？啊，对，他可以这样讲嘛、啊啊，对、哦，基隆的幅员也蛮大的嘛，对不对？啊，我住在，所以我觉得，不管是大家会觉得说，不管怎么样，你用各种理由去凹，啊，虽然说内湖离基隆也很近，但是你就是没有真的心系跟基隆市民在一起嘛？是啊。然后那个灾情发现，问导游一样、看一下走了。可是那些深陷在淹水当中的基隆市民，他们需要的是赶快的救助跟抽水嘛？对。可是你看起来好像视若无睹啊。所以我觉得这种市长就给人感觉你没有兢兢业业嘛。就搞到任何地方就作秀而已、啊。那你看像这个《远见》杂志，哎，真的不容易哎、欸。能够在22县市最后一名，这要多么的奋发图强才能可能达到这种成绩啊，我告诉我，对，真的不容易啊、欸。之前基隆名次没有那么差、啊。以前林佑昌在当基隆市长都是五星级市长，他都在前面，他都在前面，都在前段班呢、欸。对，啊，现在怎么后段班就算了，倒数最后一名。后面哦，因为高宏安以前是最后一名了、啊，现在终于高宏安不在了、所以说这高宏安就新竹市往前走了、对，然后基隆还在那原地踏步。那我真的觉得啦，就是说。我前一阵去基隆，吓一跳，我以为基隆在选举，你知道吗？一过那个隧道有没有？我们到基隆不是要过一个大叶隧道吗？一到隧道左手边就是好大的海报，所有地方都是反罢免、反换粮的海报，在基隆大街小巷都是，公车上也是，我在台北都看得到，因为基隆到台北的公车上面有写啊，保护中华民国啊，不要罢免谢国良，我不知道谢国良跟他不是中华民国总统，搞什么关系啊？所以所有的这位大街小巷，请问啊，这个钱是用什么钱？对，是用基隆市政府的预算吗？那就是基隆市民的民脂民膏，所以我真的觉得这个预算，基隆市议会要好好去查一下，到底是用市政府的预算，还是谢国良自己掏腰包？那如果是用市政府的预算，那我觉得是砍我们市民之砍，所以我觉得一个罢免行动，你怎么搞成一个自我包装？然后每天啊，就办活动，找啊什么蒋万安来帮他站台，把找出玉伦来帮他这个辩解。我真的觉得完全把市政放在旁边，保卫自己的市长的位置看在首位。我必须要讲了，这次就算谢国良啊这个罢免案没有过的话，他在基隆市民的心中已经有定见了嘛。我认为他要连任，这些政绩都会被他的对手拿出来作为批评，而且他真的为了这场反罢免花费太多心力、太多资源，我觉得基隆市民是看不下去。是，来嘉凯怎么看这个谢国良在这个罢免投票前夕看起来又成为箭靶了哈？但是他这两天释出来影片，让他觉得是感觉又怪怪的哈，又要跟这个大家报告好消息了，是这样吗？其实我们都知道远见这个排名垫底嘛，垫底就垫底，其实大家就虚心接受嘛，因为这个排名其实跟很多的罢免的声音难免都会有关嘛，人民的决定会受影响，我们就虚心接受去检讨。但是我必须说，帮基隆市政府说几句话，财政纪律嘛是20几年排名第一嘛，然后那新人友善也是在全国的排名第二嘛，这个东西也可以拿出来说一下。基隆市政府团队就不会拿出来说，因为这时候的目标是什么？很简单，我把我的票顾好嘛，拉票拉得越多越好嘛，剩到3个礼拜的时间，不管是支持谢国良或是罢免谢国良，大家就各自
自去拉票，除非今天罢两团体，你可以拿出一个核弹级让他一刀毙命，让票一下冲高，那我觉得就没有必要，就扯些住在内湖啊，住在基隆，他本来就是基隆市长，他户籍在基隆，他住在基隆，合情合理嘛。我怎么会知道说他可能在别的地方睡觉？是不是有人在跟踪他，对不对？或是误消息？诬告的事情都应该解释清楚，但我觉得其中最有趣的是林佑昌的态度，因为我们知道林佑昌过去八年可能基隆市对他也念之在之啦，就是可能念念不忘。那我觉得现在他发了个签字文，对不对？他很像，其实就很像，你看他说了什么？卸任近两年很多事变了，我觉得这就很像那个男女朋友分手之后。来，我说一下好了，林佑昌说：“我留下近二十年最好财政哈，改变基隆政绩跟完整建设蓝图哈，啊，勇于认识等等。但卸任两年来呢，很多事变不一样了，可想而知一定发生了什么。”这就和男女朋友一个，我把基隆市把它比喻女友好了。那林佑昌像前男友，那谢国梁是现任的男朋友嘛，对不对？分手两年后，很多事都变了。我就好奇了，你一个前男友，你管这个男朋友要喂他女朋友吃什么，要带他去哪边，要做什么事情，会不会管太多了？我知道你对过去在基隆市长任内，可能对基隆市很大的期待，但是现在的基隆市长就是谢国梁嘛。过去很多内阁事大日事，你一定也很清楚嘛。那怎么现在还在指指点点？大家还记得蔡英文卸任的时候说过一句话吗？所以你有指指点点吗？指指点点很多、啊，对他不满，他就是泼了很多东西嘛。他说什么不邀请我去哪边去哪边的，对不对？应该要念旧情，邀请我去啊，确实应该邀请。大家不要忘记蔡英文卸任的时候不在其位不谋情，这是蔡英文总统卸任的时候说了。谢国梁怎么不邀请他？我们离开这个位置，谢国梁也可以邀请林佑昌啊。大大小小都邀请林佑昌去，我就不信他每一场都能去。如果他只要一场没去的话，谢国梁团队也可以。但我觉得现在不是要互相攻击的时候。过去第一阶段、第二阶段大家可以互相攻击没有错，但现在第三阶段最终是把票出来。我们国民态度是我们如何在最后的三个礼拜，我们把我们的不同意票拉得越高越好，这对谢国梁都是加分的嘛。那站在罢两团体的立场上，我也尊重你们的各种行为，但是这阶段你们应该靠自己的努力去把票拉得越高越好，这是我对你们的就是尊重了。但我相信这个期待，除非你有核弹系的核武，不然到各自对来来，因为加盖起来的我都尊重。谢国梁有说了，如果他真的被罢免，明年恐怕会迎来大罢免潮。好，他就是恐吓其他国民党的，赶快救我！你们不救我，你们会一起死啊！第一，我没有看过这么大的双标的政党，国民党全党压下去挺谢国梁，然后另外一只手指着民进党，你们不能来哦，你们不能来哦，你们来罢粮哦，这个就是政党恶斗。你们这些国民党的官在欺负老百姓呢、欸？就说今天这一个满意度的民调，其实就是基隆市民的感受。对，谢国梁是不是一个好市长？这个最清楚，谁知道？基隆市民知道。基隆市民知道这个市长所作所为。那刚才讲的财政什么，你知道？那有一次是因为我们总体经济成长，所以我们把那个钱发给地方，然后谢国梁把那个钱拿去还债，那个钱不是他的，那是中央总体税收增加，按照地方的分配比例配下去的。那这一个市民的感受，国民党都无视。谢国梁做得很好，谢国梁是抢救中华民国保卫战，谢国梁这个罢免了哈，国民党绿也都完蛋了，不用拉那么高调子，回到基隆市问市民，接着启动到底这料安怎？他的生活方式，我不讲他住哪里了，因为谢国梁他的经济能力，也许基隆也有房子，台北也有房子，合理。但是当豪雨来的时候，市长是在基隆或者不在基隆，这就有关系了。你不在基隆，有时候到台北市这边没有下雨啊，可那边在淹大水。你不在现场，父母官会有很大的风险。对，你在不在意？对，可能会误判了。对，你没有住在当地。所以当他在基隆那样子很多单行道的城市办跑车，基隆市民就觉得离基隆市民生活很远嘛，满意度当然就低嘛。所以我在讲，这里面有很多的双标啦，就是说你看到国民党哈，到处各地的县市长、立委跑去挺谢国梁。却不允许这些罢粮团体找志同道合的政治人物、他党人士来相挺。这什么逻辑？今天有民进党的，有国民党的，有民众党的，如果去挺罢粮，你们这些政党恶斗，然后国民党的立委党团哦，县市首长有的去两三次了，站在谢国梁旁边对抗这些发动罢免的市民们，你们在欺负人吗？然后最后一个我要讲的就是。谢国梁本来这个事情不会烧起来的，都自己呛的嘛。自己晚上在开直播，我都以为他是迷，我不要讲喝多了，迷糊状态。对啊，这个穷人才会。我们家哈，我是个快乐的中年人，一说引到这五位啦，成年人，对啦。然后他们家很有钱啦，就穷，不像那些没有钱的，没有钱的才会想贪污啦。
他嘴巴自己讲的啊。你如果是市民，你会喜欢这种讲法吗？对。然后你的东岸广场在急什么？等裁判下来再处理，你是急的把他交给别人吗？就谢国梁会面对罢免，坦白讲，不是国民党害他的，不是民进党害他的，自己害自己的。就像他这一次，奇怪，他上一次讲眼镜嘛，他开个记者会，记者全部集合了。第一句话，你们有没有注意到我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我换新眼镜。然后这次我换新发型了，去剪头发。我就想到我小时候读的一个故事，是古时候有个妃子叫褒姒还是烽火台铁的，我看各军集合起来，他小。